我今天给大家讲的是中国环境、能源与农业的挑战及解决的方案。那么，这个世界有很多问题。我记得我读博士的时候，我的导师给我讲过一句话 ：“Ask the right question is halfway to success。”把问题问对了，就是一半的成功。那么，针对我自己的专业呢，今天有两大问题。中国第一，由于过量的煤和劣质油品及化肥的使用，导致雾霾的环境污染问题。第二，过量的化肥使用造成了土地板结、酸化和重污染，导致食品的安全问题，进而导致癌症的很多疾病的问题。怎么解决这些问题？我进一步先把问题先谈清楚。那么首先，雾霾问题。其实雾霾问题呢，现在已经变成了不光是一个环境问题，变成了一个政治问题，变成了影响我们国家形象的问题。我记得非常清楚，2015年11月27号，我和我夫人在澳大利亚参加澳大利亚国家工程院外籍院士的授勋典礼。这个院士一年只选一个人，跟我一个桌坐吃饭的时候，而就在那一天呢，你要查历史，北京第一次红色雾霾预警。我记得我们坐在一个桌上吃饭呢，当时有澳大利亚的国家数据科学家，他相当于中国的副总理刘延东，因为澳大利亚国家工程院院长和科学院长给他汇报，他和他夫人，还有澳大利亚国家科学院长和夫人，还有澳大利亚国家工程院院长和夫人，还有我和我夫人，我在一个桌子上吃饭的时候呢，那边的电视屏幕上就放着北京遮天蔽日雾霾。我作为一个中国人，说句心里话，我心里很难受。30年前我们穷，但是今天呢，尽管我们有钱了，如果你生活在雾霾底下，没有安全的食品，我们这种发展有什么意义呢？所以我就在很早的时间呢，开始一直关注这个问题。那么尽管雾霾对人体的健康在学术界影响，在学术界还有不同的争论，但是这是我拿到隆冬的一张数据。2年前，中国工程院主管能源的副院长谢克昌带着一个人专门我们到隆冬皇家工程院做一个交流，因为主要的主题就是一个52年隆冬的雾霾也很严重，我们怎么去学习治理雾霾。那么这个数字，尽管雾霾对人体影响在学术界有各种争论，但是这是真真实实的数字，52年隆冬的数字，当天雾霾的量和当天一月的死亡人数完全是成正比的。大家在不断地问雾霾到底怎么来的，我先给大家简单科普一下。雾霾呢，一般分为一次颗粒、二次颗粒。一次颗粒就是你不管烧柴油、锅炉、烟气管道出来，第一次测定的颗粒叫一次颗粒，这个只占到雾霾的24%。那么更多的是二次颗粒，占50%。什么叫二次颗粒呢？二次颗粒就是你燃烧的时候放出去的是氮氧化物、硫氧化物，那么也包括一些有机物。当然也会包括化肥中的氨气，升到天空中是气体，但在一定的气溶胶情况下，比如说硫氧化物在天空一氧化，一遇水就是什么硫酸，硫酸遇到大量使用化肥喷上去的氨就是硫酸氨，它上去的气体在空中形成 PM2.5，2.5 是2.5微米，我们的头发丝是70微米，肉眼的识别率是60微米。2.5微米的单个颗粒你肉眼是看不着的，但是当10,000个颗粒悬浮在天空中，遮天蔽日，像世界末日一样，这就是雾霾。所以整个化石能源的消耗产生了雾霾的74%。那么另外一部分16%的就是比如水泥的生产啊，建筑工地的扬尘，那么只有10%是我们人类没法控制的，花粉啊、火山灰。所以90%的雾霾是与人类的活动造成的。那么明白了雾霾的形成机理，那么很多人就在问中国的雾霾怎么来的。我给大家一个很简单的数字，
2000年的时候，全中国的煤炭消耗量只有13亿吨，到短短到2015年的时候，15年之内，我们增长到将近40亿吨。这个什么概念了？40亿吨，全欧洲的煤耗量每年是5.8亿吨。我为什么跟欧洲比呢？欧洲的总面积和中国差不多，900多万平方公里，但是欧洲的人口是分布在大概400万平方公里的有效面积上。我们虽然号称是960万平方公里，但是我们绝大多数人口是东部不到200万平方公里。那么现在学术界也在想，中国需要发展，那全世界的发展 GDP 增长和能源永远是成正比的，只是斜率不太一样。那么一算说，我们中国要人均能耗了比欧洲比美国还小得多，所以我们还要继续发展消耗能源。但是我问了，天空环境它是不管你每平方公里底下的人均的，真正影响你环境容量的是每平方公里的排放量。人家是400万平方公里，烧了5.8亿吨煤，而且这5.8亿吨煤几乎100%是大电厂经过脱硫脱硝以后排放，脱硫脱硝就是99%要脱掉的。而我们自己呢，在这40亿吨煤里边，光散煤就是6到8亿吨。6到8亿吨什么意思呢？就是直接燃烧完直接排放的。那如果是99%的脱硫，散煤烧1吨，相当于大电厂烧100吨，我们有600到800亿吨。人家400万平方公里，我们是200万平方公里。所以我觉得有时候经济学家看文章要注意，其实大自然不管你每平方公里家住多少人，我关心的是每平方公里的环境容量。像刚才北京有些地方是每平方公里3万人，那有些地方可能每平方一个人。所以不要再去看人均，我们每平方公里的排放量在这儿。那么大家可记得2015年两会时期有一个视频叫《穹顶之下》，财经拍出来的，看过这个视频的人举手。大部分都看过，是的。你要仔细观察，因为我做这一行的，这个视频最早是人民网和新华网发出来的，是人民日报和新华社先发出来的。刚开始是得到了环保部很多人的肯定，但是因为这个视频发出来是正在北京开两会，突然之间在几天之内3亿人的点击量，媒体铺天盖地，把我们两会要讨论的很多重要问题给遮蔽了。所以当时不得不把它分掉。但是就在这个期间之内呢，我记得北京我们一个智库的几个人在一起聚会，包括人大的发言人傅云部长，包括当时环球时报的主编胡锡进，还有他的评论部主任何神。那么在这个聚会上，大家就在问，假如外国记者在总理的招待会上问起雾霾的问题，我们该怎么回答。我就把我的观点讲了。那么讲完以后，后来评论部主任何神就说，刘博士，我在环球时报上给你留1/4的版面，你用你最简单的办法把雾霾的成因和治理给大家探清楚，因为雾霾已经变成了不光光是一个环境问题，而变成了一个政治问题。所以我在两会后不久4月8号就写了这篇文章，雾霾的几个主要元凶列到这儿。那么这2年说句公道话，我们在脱硫脱硝上花了不少钱，7600多亿。硫和氮氧化物这些都已经降了很多，但是雾霾为什么没有减低呢？那我近2年又在追踪，就是追踪化肥的使用量，大量氨的排放。你不光要，因为现在在电厂追求脱硫脱硝的同时，是它脱这个硝是要喷氨的，电厂只测 SOX NOX 而没有测氨的排放，这第一点。第二点，我到现在不明白，我自己做的调研，丹麦是欧洲的农场，因为我有一个工作关系，我经常去欧洲。我来南科大之前，我经常大概几乎每1-2个月到欧洲跑一趟。我就专门做过调研，丹麦每亩地的化肥使用量只是我们国家的1/4。我到现在不明白为什么我们要施那么多的化肥，施了足够的化肥，大太阳底下化肥都是氨盐，它会排放氨的。所以我觉得第三个因素呢是被我们忽略的。那么再看看我们国家现在化肥的情况，但是在我讲这个之前呢，我跟大家简单讲一点化肥工业史。化肥在我认为是人类最不负责任的一个产品，因为今天当我们生产任何一个吃的东西，进口的东西，实验室出来以后，经过1期2期3期至少20年的研发，才能让你去进到食品链里边。化肥没有经过这个过程，
化肥的发展实际上是跟两次世界大战连到一起的，主要是二战。为什么呢？二战以后战争突然停了，美国有上百个硝酸铵工厂，工人停产，堆积如山的硝酸铵卖不出去。硝酸铵做什么？是造炸药的。美国当时不光自己造炸药，而且给全世界出口炸药。那战争停了，没人用了，堆到那儿。堆的过程中，包括一战的时候，大家突然发现呢，哎，堆硝酸铵一下雨，边上的草猛长。那既然草长，就撒到农田里吧。结果发到农田里边，庄稼疯长。那当时也要去产能啊，所以美联储和国际货币基金组织用不负责任的态度，就给农民说，你可以免费拿去先用我的化肥，种了粮收了钱再还我吧，这样在不到20年的时间把化肥推向全世界。那么二战后些70周年左右，化肥在用前十年前20年都没问题，到30、50年以后取决于土壤，产生了一系列的问题。什么问题呢？土地板结，因为硝酸铵都是强酸弱碱，用了化肥，强酸把土壤里边的细菌全部杀死，土壤就板结。第二呢，食品安全问题。中国的土壤远古时有一部分从古到今就有大量的重金属，但是当土地的是在 pH 是7.几的时候，这种重金属是转不到食品链的。当你用化肥用了30年以后，土地酸化，遇了酸，这些重金属就变粒子了，变粒子就可以经过你的食品链进到你的大米和植物里边去了，食品安全问题。当然，大量使用化肥造成的环境污染和雾霾问题。几个统计数据给大家看一下，从78年到2011年这30年当中，我们的粮食只增产了87%，但是化肥使用量增加了682%。我们是一个长期浸泡在农业和化肥中的国度。其实我们国家空气雾霾的污染是你是能看得到的，我们土壤的污染有报告但是没有公开。我相信如果有好消息大家会公开，中间有很多问题我们需要解决。所以土壤污染问题呢，一点都不比空气污染和水污染弱。那么土壤重金属污染导致的食品安全问题，而且由于雾霾和土壤和水污染造成的人民生活健康癌症的问题，癌症爆发。这是我用这句话，就土壤是社会生存的基础，它是生命曾经开始地方，也是生命正在开始地方，而我们却视之如粪土。在过去的150年里边，全球表面土壤平滑程度达到70%，大部分的地方的土壤，不光中国，这个红色的全部已经是退化了的土壤，而也很多是因为大量使用化肥造成的退化的土壤。而土壤中还有很重要一点是矿物质流失。其实决定一个食品味道和营养的，除过碳氢化合物是给你提供能量，另外就是土壤中的微量元素和矿物质。中国有句成语，居生淮南则为橘，居生淮北。同样是一样的阳光，淮河两岸阳光空气水都一样，种子也一样，为什么长出来的味道完全不一样？是因为淮河两岸里边土壤里边的微量元素矿物质不一样。当你明白这个以后，你发现其实食品里边微量元素矿物质既决定它的味道又决定它的营养。那么这个矿物质流失了一块，你比如种了多少年，这个矿物质转到食品里边了，土壤里少了。另外不断的水浸出流失，所以土壤里边的矿物质和微量元素是不断的在流失的。你光死化肥不用矿物质和微量元素是解决不了这个问题的。那么2010年到2013年，同样的玉米看上去一样，里边的钙下降了78%。长期使用化肥，整个就是土壤破坏土壤结构，矿物质不平衡。怎么解决这个问题？那么刚才我非常喜欢前面讲的第一原理，第一我们要解决煤的污染问题，第二解决土壤的问题。但是我第一原理大家想想，煤是怎么来的？
远古时期的土壤，煤里边可染的都是光合作用形成的，不可染的是树根把远古时期的土壤里边最宝贵的东西通过生物吸收吸收到大树里边，在地底下埋了几千万年，但是物质不灭。其实远古时期最宝贵的土壤的成分是被煤炭保留下来了，但是人类这么多年使用煤炭，一把火把它烧掉，一烧以后所有东西形成氧化物稳定了，大自然就不能吸收了，又需要几千万年才能还原回去。说一个核心的东西是在燃烧之前把可燃的和不可燃的分开，那么分开以后呢，所有的带污染的都可以再回到土壤里面，因为植物生长是需要硫的，需要氮的，你烧到空气就是 SOX NOX， 还回去实际上是营养，而剩下的这个固体燃料呢，就变成完全零污染的，我叫像固体酒精一样，你放到一个煤炭里边烧完以后，蓝蓝的火烧完以后什么都不剩。那么这样的话，就从根本上，第一解决了煤炭的污染问题，第二，你经过一系列的研究，只要你理解这几千万年里边这些矿物质发生了什么变化，把它还原回去，经过一系列的生物化学过程把它还原回去的话，它就是土壤最好的改良剂，也是最好的有机复合肥料，是影响我们每个人植物。其实碳氢化合物，食物里面碳氢化合物只能给你提供能量，真正决定你骨骼生长的是矿物质和微量元素。包括大家这么想吧，再想的残酷一点，人到最后火化了以后，碳氢化合物却烧掉了，烧不掉的全是从土壤里来的矿物质和微量元素，这对人体非常重要，但是我们解决了这个问题。所以只要把这个东西做成了以后，以它为基础开发的煤矿有机土壤系统，就可以使原不用化肥使远古时期的土壤恢复过来，使人类正重新回到一个更健康的生态系统里面去。这样的话，我们的提高的不管可以提高农作物的产量是30%到40%，用了我们这个，同时我长出来一颗西红柿，你做分析，它含的微量元素矿物质是用化肥最大的12倍，就是你吃这么一颗西红柿，第一它味道好得多，就跟我们小时候年龄大一点小时候吃这种西红柿味道，第二呢它的营养好得多。所以最后呢，我给大家还讲 Ask the right question is halfway to success， 你先问对正确的问题，然后沿着这个问题，沿着第一原理去思考，就可以会解决问题。那么通过我们这个过程呢，我们通过这个维纳分离技术呢，第一，我们从根本上解决了煤炭的污染问题。你要在网上查千人计划刘科，我作为国家千人计划联谊会的副会长，负责我们千人计划的戒烟献策，7000多千人计划专家戒烟献策。我一直在讲说，我们的雾霾，大家不要去怪煤，是我们使用煤炭的方法错误。大自然造就这个煤炭，是不是让你现在这样用的？其实煤炭、石油、天然气都是大自然、上帝给我们的宝贵的资源，你把它用对了就好了。那么就像我一直跟大家讲的，石油如果你直接向煤炭去烧，比煤炭污染还重。但是100年来，人类发展了炼油技术。什么叫炼油技术？把油炼干净以后再去烧。那么今天我在2010年回国，我就注册了炼煤的商标，把煤要通过我们这个过程，当然还有别的技术，像炼油一样把它搞得干净以后再去烧，不光可以解决它的污染问题，同时复产全世界最好的有机复合肥，让我们的食品更安全。谢谢大家。